是李元琪，然后他带给我们的是两首曲子，第一首曲子是《水手之歌》，就是很有这个自由自在又很活泼的一首曲子。然后那下一首曲子，我就是他弹完第一首曲子，我再讲下一首曲子，不要会忘记。好 ，The first piece will be singing。好，那我们来欢迎李元琪小朋友。形容这样子的小睡觉小精灵的曲子，好，那我们欢迎王千海。